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个非常舒适温馨的样品房，室内面积2782平方英尺。一进门非常气派大方的玄关，利用了房屋的采光优势，让屋内显得更加的敞亮。一楼有半个卫生间，方便一楼使用。餐厅连着厨房和客厅，全景落地窗让屋内更加通透明亮。有一个办公房，两个次卧中间相隔一个卫浴，提供2个房间使用。